Hello，你好，这里是真师傅皮革蓝枕修理专门店。本周介绍 Louis Vuitton 侧背包、背带耳皮革断裂、拆修、更换及原厂配件烧接完成前后影片分享。感谢您的观赏。如果你也有皮革断裂问题，欢迎您将物品送过来评估是否可以修理。本店地址：台北市大安区市民大道4段68巷1号2楼。营业时间：星期二到星期六下午1点到晚上8点。谢谢您的观赏。